零，不要买，不推荐给喜欢香菜的人。今天要来吃香菜大餐 Part 2，超香的，味道其实偏清淡一点，香菜味是蛮重的，加一点我们的蒜酸辣油来提味一下，是5星素的哦，吃素的人也都可以使用。香菜跟蒜头的味道非常的搭，超爆香，真的很好吃。闻起来香菜味很重，可是吃起来柠檬的味道比较重，完全没有叶子，单纯是一个香味而已，可以去骗那些不敢吃香菜的人，还蛮好吃的，很清爽。完全没有香菜的味道，很淡很淡很淡的香料或者是菜的味道。如果你是很期待有香菜的味道的话，真的零，不要买，不推荐给喜欢香菜的人。超可爱的。香菜味的话其实很少，吃皮蛋的味道非常的重。肉松味的话吃不太出来，可是肉酱味很香，吃起来有点普通。我觉得吃起来的话是没有香菜味，是因为圣玛丽本来烤年糕就非常 Q 很好吃，然后这个外壳也都酥酥的，吃起来这个有一点瓜味，很像是一个蔬菜的味道的烤年糕。祝愿你下次吃什么，留言跟我说。